这集呢，我们讲一下知识点介绍的课二。我们首先把项目给创建出来，没有项目这个没法讲。创建项目呢，我们有专门的脚手架。然后呢，我们讲一下代码结构，就是我们创建完项目之后，这个项目初始化的时候，它有一部分已经初始化好的那个代码，所以说我们要讲一讲这个代码的结构以及它安的一些插件。然后呢，我们再讲一下怎么去开发路由，就是既然有这个框架了嘛，我们就先试一下开发一个能处理请求的一个路由。好，那我们就直接代码演示就好了，那没有什么太多需要 PPT 来讲解。第一步呢，你要去安装 Core2 Generator 这个插件，这个插件呢就是我们做这个 Core2 这个项目的基础环境的一个脚手架。怎么安装呢？就是用这个 npm install Core2 Generator 就可以了，可以这样，它这都写了。我们可以直接拷过来，然后到我们的命令行粘贴一下，这样运行安装就行了。我已经安装过了，所以说我就不再安装了啊。当然前提呢，我们说一下这个 Node 的版本呢要大于等于 8.0 啊，要不然的话我们这个项目跑不起来。所以说在这个地方你就检查一下 Node 的版本是不是大于等于 8.0， 如果不是呢，你直接去 Node 的官网上直接去下载一个最新的就可以了，因为现在 Node 最新的肯定是远大于 8.0 的。好，那我们安装完这个之后呢，你的命令行中应该有这么一个命令，就叫 call2 或者 call2 的命令。如果用 call2 去安装呢，其实安装是一个 1.0 版本的，所以说我们选择用 call2， 就是安装一个 2.0 或者 2.几 版本的。我们运行这个命令，然后有一个杠 e 的意思呢，就是我们要用那个 EGS 的方式来去做模板引擎。这个 EGS 呢，我们上一节介绍过，它是一个模板引擎。至于怎么用呢，我们后面再说。然后杠 e 完之后呢，我们就写上我们项目的一个名称，比如说我们就叫 Core2 微博，然后 code， 这样就行了。这样我们回车，好，回车它已经安装好了，你看它 create 了这么多东西。完事之后呢，提示你说要去进入这个目录，然后去运行这个命令 npm install。那我们就进入这个目录，大家看一下，已经有了这么多东西。然后我们 npm install。npm install 可以有个简写，就是 npm i 就可以了， i 就是 install 的一个简写。好，我们稍微等一下，我这个地方好像网络不知道有没有点问题哈，没关系啊，如果大家网络有问题呢，我教大家一个方法，就是你直接去访问这个 npm.taobao.org， 然后下面有一个镜像的地址，这样的话我们把这个镜像的地址给它放到后面去，这样的话我们就用淘宝的镜像去安装，我们就不去拉那个国外的源了。好，安装过程中呢，我们拿那个 VS Code， 好，它已经安装完了，安装完了之后我们用 VS Code 打开，我们看一下它有这么多目录啊，就这个 bin 这个目录呢，就是它的一个启动文件。这个我们先说什么意思啊，我们后面再挨着看。然后呢，下面 Node Modules 这个不用说了，就是安装的插件。Public 呢，里面是建了三个文件夹，分别用于存放这个 CSS、GS 和这个图片，就是一些静态资源。然后 Routers 里边呢，是放的一些路由，就是它本身有的一个路由，就是相当于示例吧。那它有返回这个页面的，也有返回字符串的，也有返回这个 JSON 的。 Users 里面也是一些路由。然后 Views 里面呢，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 EGS 文件。大家看这个 EGS 文件，它其实就是相当于 HTML 文件的一个变种，只不过不一样的就是它这个地方可能会有一些这种玩意儿的东西，这个后面我们再去详细的说。然后呢，我看这里面有几个命令啊，我们可以运行这个 dev 的这个命令，然后我们就运行一下 npm run dev。 好，跑起来之后我们怎么访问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里面呢，打开这个 3w 这个文件呢，它有一个3000的端口啊，所以说我们可以通过这个 localhost 3000来去访问。好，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已经出来了，对吧？这段话呢，其实就是我们刚才看了这个 EGS 里面的这个 Indexer EGS， 大家看，这儿有个 title，
这个 title 其实就是这个东西，只不过它替换了啊。至于怎么替换，我们后面再说。然后它还有个 EGS welcome to title，EGS welcome to hello 块二。OK， 那这样做完之后呢，我们先把它停一下，然后我们先做几个准备工作啊。因为我们这个项目呢，我们最终代码要提交，对吧？所以说我自己啊，在这个Kubernetes 上呢，我们建了一个项目，然后我们可以把它这个语言给它拷下来，然后我们加到这个地方来，就是说让我们这个文件夹不再是孤立的我们电脑上，而是说让这个文件夹真正的把代码提交上去，然后我们接下来每做一部分功能，我们都会把它提交到 Git 上去。因为这一块呢，可以涉及到一些就是我们怎么去新建分支，怎么去 commit 一些东西，它有一些规范性的东西，我想给大家推荐一下。以及我们在提交之前呢，我们要进行代码检查，就强制的代码检查，我也想给大家去说一下怎么去弄。所以说我们首先我们在这里面呢，要先 git init， 就是先创建一个空的一个 git 仓库，然后呢我们再 git remote add origin， 然后把这个代码的这个 git 这个源给加上就可以了，然后这样就有了。好，这样我们还可以拉一下，好，拉完之后呢，它这个点 git ignore 就有了。这个点 git ignore 并不是我们新建的，所以说拉完之后它就有了。然后这一步呢，其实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代码给提交上去了，然后我们就可以 git add， 然后 git commit， 比如说我们叫 init project。然后 git push， OK， 代码就已经提交上去了，刷新一下，好，就有了，对吧？这个地方还没有一个 readme 啊， readme 我们可以后面再建。这样的话我们就先关掉这个界面，我们就先不管它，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先顺手建一个 readme 吧，这样的话方便以后写一些东西记录一下。 readme.md 就叫 car 微博，好，然后写一个我的名字吧。OK， 那我们在进行本小节的最后一步。通常情况下，我们在这个里面运行这个 DEV 或者说 production 的时候啊，这个命令我们后面再说啊，最后再说这个命令。我们现在用的比较多的就是个 DEV， 我们要设置环境变量，所以说我们必须首先要安装一个插件啊 ，npm i。Cross environment， cross environment 呢就是一个设置环境变量的一个工具。OK， 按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我们把这个 cross environment 给它加上去，然后设置这个 node environment 等于 dev。写错了，给我报警。好，同理在这个地方呢，我们设置 production， 因为这个 PRD 它就是个 production 的一个简写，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的意思呢，就是说我们将这个 node environment 复制成 DEV， 然后运行这个命令，就是说我们开发环境下，然后把这个 node environment 复制成 production， 然后运行这个命令，这是我们的生产环境下，就是我们线上环境下。至于这个地方怎么去用呢，我们后面在代码中会用到，用的时候呢我们再回来说。总之呢，现在就是我们已经把这个基本的一个项目给创建完了，然后我们简单说一下这个过程。第一个是我们要用这个 call 这个命令杠 -e 什么什么的名字，然后创建一个项目进来之后呢，我们再去用 npm install 的方式再去安装，完事之后呢，我们再去 npm run dev 的方式呢去把它启动起来，然后启动起来之后这个地方就可以刷新了。在这里面呢，我们还做了一个安装这个工具以及给它传环境变量的一个事情，以及我们在这里面呢简单的做了一些每个目录的文件的一个讲解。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项目至少是给它创建出来了。至于这里面的代码的一个详细讲解呢，我们下一小节我们再去说。